好，好，各位大家中午好。好，你声音好。好。哎，对。OK， 我们今天最主要跟大家介绍安利一下，就是我们现在做这个事业到底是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到底好在哪里？到底值不值得我们做？那我相信各位在加入安利之后呢，可能都会说一件事，我知道安利吧，对不对？但是安利到底好在哪里？到底安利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大家今天跟大家稍微分享一下。第一个增加你们的信心，第二个是什么？就将来你们跟你们的朋友在聊天的时候呢，也是一个聊天的一个导入的方法啊。那各位知道现在大家都知道一件事，就是打工赚不了大钱，对不对？什么样的情况可以赚到比较多的钱？创业哈。OK， 这个我们讲一个大家常常听得到的这个象限哈，这个大家都知道嘛？有没有人不知道的？有没有没看过这叉叉的？有没有看过？没有哈。现在我们人呢、在收入中有4个象限。第一个象限大家都很知道，叫一嘛哈，一叫 employee， 明白哈？employee 就什么？就打工嘛。对，有打工就有钱赚，没打工就没钱赚，对不对？而且钱并不多吧？这边的基本工资其实对华人来讲很不够用。正常的华人打个工啊，普通打个工大概不到2000块钱，再扣个税啊，那所以很多人就会想到怎么样赚多点钱，怎么赚？就变成到这个象限来了 ，S self employee 就自雇。什么叫自雇呢？我不打工啊，我做一个那个卖房子的，卖房地产的经纪人啊，什么教育基金的经纪人，或者是什么什么保险公司的经纪人，对不对 ？self employee 钱比较多，对不对？但是也有一个现象，没有做怎么样？没钱，哎呀，太好了，是不是这样子？你现在可能刚开始赚的钱还不错，但一旦没有赚就没收入，没有做就没有钱赚，所以很多人就会想到一个什么方法来做老板，对不对？就像Tim讲说，哎呀，做老板赚的钱比较多一点 ，OK， 所以就开始进入这个现象了。好 ，OK， 这个现象跟这现象这一边跟这边是不一样的。boss 是什么意思？拿别人的钱，拿钱赚钱，不是拿别人的钱，拿钱赚钱，有没有？自己开店，自己开公司，自己囤货什么东西的，有没有？拿人来赚钱，拿钱来赚钱，拿人来赚钱。比如开工厂，对吧？在以前呢、可能请1000个员工啊，有没有？现在好像有点问题了。现在好像请员工很吃力啊，有时候会跳楼啊，什么东西的，有没有？所以现在有些人开始把厂80%以上就变成机器人，哦，所以我们还在打工的都很危险。其实当老板也很危险，因为老板要承担风险，对不对？老板要承担风险吧？对。所以有些时候我们要对老板好一点啊，我们打工啊无所谓啊，反正亏的是他的，这个亏了还要给我发薪水给我，对不对？有些风险，所以他多赚点是应该的。万一他明年亏呢？很多老板啊，在台湾也是一样哦，赚1亿、赚2亿，最后赔在第3亿。这多么悲惨的一件事情！赚1亿你吃香喝辣的买房子买车子，赚2亿包二两小三的，对不对？忽然赔在第3亿的时候，你这什么都没有了。OK， 那还有人就决定做一件什么事情呢？投资 investment， 对不对？用钱来赚钱，但是这个也是风险很大。什么做股票啦，有没有？做基金啦，基金不算那个，基金这个是人家来拿你的钱来赚，对不对？炒期货啦，有没有？外汇啦这些东西的，听过吧？有没有听过赚钱的？有没有？有，但下场都是怎么样？基本上都亏了。我不相信你们认识一个
一直做期货到现在还赚大钱的，不可能。没有一个人，我到现在来讲，我认识所有朋友做股票的，都前面都说赚大钱，到最后怎么样？都一塌糊涂。除非赚了钱就把手剁掉。人不可能。当赚到钱的时候，就像我那时候，我曾经做股票，一天赚7万多块加币，因为那时候投资比较多了。我说卖，我妹妹说放心，还会再涨。结果我听她的，所以今天我做安利了。所以怎么办？你到底要在哪个象限里面？想做打工吗？还是想做可以穿个西装笔挺的去跟人家看人家脸色，讲保险，讲教育经济，也可能被人家被人家嫌弃的。有一天万一不小心出了什么事情，就再也没收入了。当老板最容易变的一件事情就是你怎么变老了？怎么头发白了好多啊？对吧？带个劳力士，开个大奔，提一个大的啤酒肚，满脸红红的，准备要脑中风了。有没有这样子？有。你希望你的男人是这样吗 ？No 。对，男人就像鸡肋，食之无味，弃之也可惜。男人也像摇钱树，你能给他多给他鼓励，多给他灌溉，多给他支持，这可以摇多点钱。但是很多女人看到这树摇不出起来了，就，现在有些时候真的是有这种现象OK， 好，现在我们要怎么改变？因为这个世界一直在改变，从这里变成我查字典，有很多的英文字都可以叫做代理，我们的 agent。代理还可以用什么？有没有人知道？英文代理，什么叫代理？今天如果你跟麦当劳合作，同样你是在做老板，请问你亏钱的风险大不大？非常小。你今天带了一个 LV 包包，跟带了一个 VL 包包，哪个风险小 ？LV 为什么？因为它有知名度。第二个有系统，它会告诉你怎么做不会亏钱，它告诉你怎么做可以省掉很多不必要的这个风险。他教你怎么培训员工，他教你怎么进货，他把所有的像很多餐厅是没有厨师的，你知道为什么吗？他有中央厨房，中央厨房一卡车一卡车东西送过来，你就熟一下就好了，不需要厨师，不会被厨师给牵着鼻子走。听过吗？中央厨房听过吗？你以为麦当劳他在那边自己生产汉堡？没有，一个汉堡全部都弄好了，弄过来只要热就好了。那个肯德基那个鸡难道是现宰的吗？那个厨房后面在宰鸡不是的，所有鸡中央厨房弄好了。所以代理这个东西是我觉得我们现在唯一想要赚钱又不想有高风险，又不想做了10年后失败了。我们最悲惨的是年轻人不怕失败，对不对 Tim？ 但是我们最怕失败，我们再失败我们时间不多了，对吧？我们的体力，我们的精力，我们的这些记忆力可能都消失得很快。所以我们要找一个风险小一点，我们不能一而再再而三的这个失败。所以说找一个知名度够高，又有系统教你怎么做的，对吧？代理费呢越低越好。你知道肯德基在中国一个代理费多少钱吗？800万。800万人民币，而且只准你在30万人口以下的城市你要开，他让你开。30万以上的都是肥鸡，他自己开。OK。还有，各位你们觉得还有什么样的一个事业是未来的事业？是不是夕阳事业，是朝阳事业？你们知道？中国现在那个第2首富谁？
网，网上的事业。代购。为什么网上事业？为什么网上事业是未来事业？现在说实在的，现在人越来越懒，都不想出门，网上直接订货就好了。以前是不是买东西都要像买个水果都要捏一捏、敲一敲、看一看、拿一拿，对不对？闻一闻，是不是？现在你们买 iPhone，谁干这个事情？只要是品牌对，我在哪个店买，是不是东西都一样？不像水果，在这家店买是新鲜的，那家店可能买是臭的。只要知名品牌，网络代购将来可能，现在是这样的，现在在北美已经有几千万的人已经不出门工作，是在家工作，靠什么？他不是在家里做手工啊，不像台湾以前，中国以前家里做代工啊，什么胡子盒，什么圣诞树插那种灯泡的东西，不是的，对不起，全部网络，所以网络是什么？是趋势。还有什么？还有什么东西可以让你赚大钱？考各位一下，有知名度的，有系统的，你可以代理的。很多东西不让你代理，你想代理 LV 包包，你代理了吗？网络还有一样东西，还有一样非常重要，重复消费。这可以做久，不代表能做大。羊肉串是重复消费的，你不可能吃了一串以后永远不用吃。连锁店，你看在中国，以中国例子，中国就是一个整个成长起来一个最好的一个样板给大家看的。谁生意做得好，就一定会开什么连锁店。为什么开连锁店会赚大钱？你一个人做，跟1000个人做，跟1万个人做。我有个朋友在中国，他开了这个小火锅，在上海。我上去查他的评价，都不好，什么虾就1只啦，这个肉太少了，菜2片了，反正都是负评价，我也觉得很奇怪。没过几年，他开了好多连锁店，评价不好还可以开很多连锁店。各位就知道代表一件什么事情？中国的市场太大了，连锁店。好，所以今天为什么要跟各位介绍这东西呢？就是我们的未来到底在哪里？不要说年轻人了，像我，如果按你好好吃，好好保养，再活40年都还可能，对，活到90几岁嘛，对不对？人家说90岁以上才叫个老人呢，真的，80岁以下叫壮年。我舅舅70几岁了，乒乓球打得好得很，哇，精神好得很。你说他老人，他骂你，对吧？OK， 所以说这个，我们到底要怎么办？我们活着必须靠什么？我们要活着靠什么？靠钱嘛，对吧？现在很少人自耕农，自己种番薯吃，种米吃，种菜自己吃，不可能。自己养鸡养猪的不可能的事情。尤其现在地都那么小，全部靠钱，那怎么赚这个钱？所以我们能不能跟一个很有知名度的公司它可以帮助我，它也很有系统的帮助我们在这事业上成功，而且我们有能力代理，又是透过网络可以做什么？做全世界。说哎呦，全世界太大了，好，不用做北美。做中国这2个大市场够不够？够了吧？你想 bonus 就尝点甜品，做个什么台湾，做个香港，或者做个什么马来西亚，OK 的，那个小甜点而已啊。真的大餐在哪里啊？在你所住的这个国家加上中国，那我们现在住在北美，对不对？所以说我们的运气非常的好
所以今天跟各位介绍这个安利这个事业，它是非常知名度的。各位，它是那个世界500强之一啊，而且是私人企业大概在20名到30名之间，19 ，OK。这代表什么意思？什么叫私人企业？各位知道吗？有没有很多人说，你看我们公司纳斯达克上市，这个上市那上市有没有？哎呦，我在偷笑，没钱才上市啊！哎，你说比尔盖茨那么有钱也上市，他当初是没钱上市才有变有钱的，他是借人家钱的，这钱都是人家的，不全都是他的。那个最近我看那个什么周星驰，还有一个什么谁的，他那个一下亏2-3亿啊，为什么？股票啊，一个什么风吹草动，股票就一下下跌，亏2-3亿，一天了啊。那什么叫私人企业？不上市股票的，这才是最牛的啊。上市股票是我还是向人家借钱来弄公司的啊。安利公司是不上市的股票，好，它是有系统的啊。等一下我们会让 Tim 来给我们介绍一下，它有它的产品系统啊，还有这个公司的介绍啊。代理多少钱？我们这边现在应该是200多块钱加币 ，OK， 中国95块人民币。好，不管95块人民币，200块加币，对代理一个大企业、大的事业来讲的话，简直太小了。我刚才讲的那个肯德基多少？要800万，这边代理一个那个7-Eleven， 有没有知道？40几万啊，40几万，200块钱其实还 OK。重点不是因为它便宜，重点是让我们很多人都可以完成自己什么的梦想，因为只有赚多的钱才可能，这是最少的，稍微多一点，这个是最多的。但我们可不可能跟他一样，像投资者？我记得我妈以前邀请过一个犹太人来这边帮我们讲过股票，那个犹太人跟我们怎么讲啊？他说他一年可以赚800万加币，就是每天对着电脑，到最后残障，因为大概整个学艺不好什么的，要坐轮椅的。后来有个中医把他治疗了，可以拿拐杖。他为了感谢来跟我们讲的这堂课，他告诉我们哪些股票不错，哪些股票不错，他准备投资的，所以我们就跟他一起投资了。就投资完以后就跌到最后，公司倒掉了。那你想，这犹太人跟我们讲真的讲假的，他就要出货了，懂意思吧？他跟我讲说，以前加拿大这边做股票是不用交税的，外国人。后来他是德裔的犹太人，老爸在德国，他用老爸名字做的，结果老爸去世了，所以他现在跑到巴拿马，用巴拿马名义来做这东西。总而言之呢，这些人赚大钱，我们能不能跟他一样？不要跟他一样，一年能赚个80万也不得了，对吧？啊，但是在安利来讲，有很多这样的机会。现在讲讲哈，我跟安利这个事业的这个什么机缘，各位知道我以前做什么的吗？在台湾以前做摄影的，啊，拍模特的，啊，而且要身高够，身材要好，要年轻，要漂亮，啊，所以来了这边之后怎么样？也想做这个，因为这边的这个摄影的这个水平都很差，后来才知道为什么水平差，因为没有需求，没这东西可以拍，所以自己开了摄影公司，啊，那没东西可以拍，那只好自己成立一个模特公司来拍模特，啊，来替他们安排走秀啊什么东西的。但这边的市场太差了，真正的这些大市场都在哪里？东岸、多伦多啊、纽约那边的，那边才有总公司，这边没有总，这边只有顶多仓库而已。所以说，这个我父母在这边，我不可能这个什么跑到东岸去，而且我们英文又不是很好，所以后来我妹妹就教我做股票，做股票就把我最后的钱给亏掉了，
那时候我记得那时候，发完薪水的时候，发现什么的房租什么的，那个银行那个存款只剩8块钱，是不是很恐怖啊？非常恐怖啊！后来类似大哥跟我讲说，有一个电子商务，叫我去听听看。我说电子商务是不是直销？他说不是直销。我确定啊，不是啊。他说不是。我说电子商务嘛，因为我觉得我的鼻子还是蛮灵的，跟狗鼻子差不多。觉得电子商务这东西一定是未来趋势。那在1999年的时候，所以我就去听了。下着大雨，开着车子，黑漆漆的，我以为是到什么办公室，怎么到人家家里去了？到家里一进门，看到2个字，我就差点贫血。安利，台湾繁体字的安利。我说你不是我说明明问了你是不是直销，你说不是，我才过来，怎么现在变成是安利呢？其实安利我听过嘛，但我在台湾30几年，没人找我用安利，也没人找我谈过这东西，很奇怪。可能看我搞艺术的是不可能做这东西。后来，就是类似大哥请我去的嘛，后来他的上线跟我讲说啊，朋友既来之则听之吧，所以很有面子，还是顾一下吧，那就听吧。但听完之后，我就觉得不一样，因为我做过生意的嘛，做生意最怕亏本。他第一个加入的时候，如果不满意，钱退给你，就说你被骗的话，钱退给你。如果产品用了，甚至用了一半，你别用光了，用了一半，如果真的不适合你，你退给公司，公司也把钱全部退给你。那我想，如果我卖货给客户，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需不需要我承担这个风险？不需要。所以后来我就接受这个安利这个事业，但是我没加入。就是每次类似大哥这个有活动就叫我去听一下。各位知道我怎么加入的吗？我有什么决心加入的？听，他的上线说，对吧？你听那么多次了，就办个号吧。我说好吧，因为其实我也有点心动，只不过是我这人属于被动型的。要被 push 才行，所以他说要办，那好办就办，所以2000年的时候，我就其实办了号加入安利，但是那时候我们整个温哥华这边华人没有人做成功的，最多就是那次上线的一个叫白，他做到白金而已，没有真的怎么做到钻石啊，做到翡翠都没有。所以我们那时候并不是很会做，但是我那时候想到一件事很重要，就是说中国市场非常大的，我怎么做中国市场？能不能用安利来做中国市场？后来我就那时候不明白的情况下，我就把这边产品寄到中国去，那时候做的蛮大的，下面都有3000人，只是后来安利公司本来还来这个表扬我们说，哎呀，这真不错啊，你业绩做起来。后来美国公司说不可以可能中国那边抗议嘛，后来我就停下来，停下来以后听了好几年，中间就很多我的下线跟我讲说，哎呀，这家公司好，那家公司好，可以做中国，所以我就会参与很多。为什么我现在对安利这么坚定？因为我看到太多这个吹牛的公司，太多的一些不可靠的，就是纯粹拉人头的公司，我以前不明白后来才知道。所以为什么现在到了2007年的时候，我本来2007年到了中国，准备去开一个素食餐厅。知道什么叫素食吗？吃素的，因为我觉得健康这东西我很有兴趣，所以准备去开，召集了一些人投资一些钱，带去里面，到了上海去。因为为什么到上海？因为上海经济能力比较强。这个给谁吃的？不是给和尚吃的，是给那些平常吃荤、喝酒、吃肉那这个偶尔带家人来吃
健康的素，有美容的啦，有提升免疫力的，有胶原蛋白的啦，有这个那个很多的这样子。但是到了上海之后才知道，钱少。那个你要等一个场地，稍微像样的场地要等1年多，所以后来我们就放弃了。后来又把所有大家投资的钱还给大家。那时候我才决定说，我不可能去打工了，打工钱太少。当然我居然也发现这边也有打工买房子的，但是毕竟是少数了，因为现在存钱都不容易了，对吧？所以后来我决定还是要创业，但是我不愿意再花钱来创业，所以那时候再决定应该还是走直销的路线。但那时候我已经认识很多直销公司了，很多公司也找我，一些领导找我叫我做他那家，最后是我主动再找回我的原来上线类似大哥，我说我觉得还是要做安利比较好。各位，你们觉得为什么？为什么觉得做安利比较好？是它制度特别好呢，还是赚钱特别多呢，还是什么？因为产品好啊。非常了解我。制度没什么了不起，每家公司都可以赚到钱，平心而论只是赚黑心钱还是赚良心钱一回事。我选择的是产品，因为我希望我不要常常换公司了。很多公司你可以赚一下，只能赚一时，赚不了很久。什么事业可以做得久呢？是产品大家都需要，像刚才讲的，循环性很重要。最近我看一个那个影片也是一样，你想把一个事业做得好，你必须找出循环性的产品，用完还要再买，还要再买，还要再买。你知道现在全世界做最好的一个产品什么产品？各位知道吗？猜猜看，这世界上做的最好的一个产品，循环再循环再循环。食品吗？矿泉水，瓶装水，有没有？谁说拿一瓶喝个一辈子？喝完再喝，喝完再喝，这瓶水不值几分钱。瓶子钱比那个水还贵。上看一个影片，他们标榜的是某一个的山泉水，结果山泉水那边的居民马上大量收集他的水，倒在那个河里面。为什么？我们的河水早被你抽干了，哪有这个水啊？你们现在只是在地下打个井水，说是我们的水。所以现在的矿泉水包装很漂亮，说哇这是哪里山里的水，哪里边的矿泉水。什么阿尔卑斯山的，什么落基山的，狗屁！这就是打井水打完以后就抽上来，弄个很漂亮的标签广告这样子。所以产品循环性产品很重要。安利的产品，等一下听辉给我们介绍一下2007年10月开始，那时候我怎么做？各位，那时候规规矩矩的做，而且那时候我也不。讲课也尽量不讲事业，都讲什么？都讲产品，讲减肥啦，讲儿童发育啦，讲那个亚健康三高啦，对吧？讲这个骨骼疏松啦，讲减肥，讲排毒，讲这些东西，讲皮肤保养啦，各位，他的皮肤怎么样？还可以吗？还可以吗？那我刚问你，你说你不是特别保养，对不对？再过多少年，就会慢慢像他们这样子。如果再不保养，可能比他们还严重。我不是说你们老，老是一定会的。是的。但是以你们的年龄，这皮肤也是不错的。但是再怎么样，要能恢复到20岁皮肤，真不容易各位对不对？所以我们等一下也会请沙领导为我们做一下。一个女人最重要就在哪里？美丽，年轻她的价值有人说，你太俗气了。我告诉你，95%的人都很俗气，99%都很俗气，对吧？我们也不必自作清高现在这个身材好、皮肤好、年轻的女孩子，大家都喜欢。她的运气特别好，很多人都愿意照顾她。
对吧？啊，就这道理。啊，那这个，所以今天我们等下会介绍一下这个皮肤怎么样保养。啊，2007年11月份，经过2008年到2009月的2009年的4月份，我有100个会员。啊，为什么？差不多1年半的时间，所以你们也要有这目标，有100个会员，那时候很高兴请大家吃饭，啊，但是再过8个月，我又增加100人，再过4个月增加100人，为什么？因为是连锁店，安利这个连锁店很特别，不但你可以代理，还可以开自己的连锁店，还可以教下面人开自己的连锁店。所以它的特点跟一般的公司绝对不一样。但是各位一定要记得一件事情，安利是创业，它不是打工，不是你做8小时就可以有8小时的收入。啊，你现在做8小时，啊，这图很重要，各位可以看一下啊。这一个正三角形，还有一个倒三角形，这什么意义呢？这刚开始做安利的时候，啊，你要画很多的工作、学习，才能得到这点收入。愿不愿意这样干？大部分人不愿意这样干，看不懂人不会愿意这样干。我为什么做这么多，学半天，花那么多，才这点收入？对不对？做到中间的时候呢，哎。差不多了，有没有？我做不用那么多的工作，我收入就还不错了，对不对？再过来，我工作越来越少，我的收入越来越多，最后就是我们要达到这样的目标，我只要工作一点点，收入有很多。各位愿意过这种生活的举手量？愿不愿意？也愿意哈 ，OK。但是你必须先经过这个，这时候我再问你，愿不愿意？愿意。要达到这个，你必须先经过这个。必须的。所以前面你不要觉得钱赚的少，前面就像你好像去读 SFL 大学、读 BCIT、读大学的时候，有一点点的收入给你，你在学习之中，你在学安利这个事业，学什么？学什么？学产品学，学沟通学。什么叫沟通？各位，就是我希望影响你，我希望你使用这个产品，我希望你做这个事业，但是我要让你很舒服的感觉，明白这件事情吗？我很希望以很舒服的感觉，让你很乐意的去使用这个产品，做这个事业。还有销售学，我怎么样销售这产品，让你觉得很有价值？各位觉得怎么样销售是让对方觉得很有价值？第一个是他需要的，对不对？啊，第二个是什么？第一个是他需要的，第二个是什么？有没有想到？喜欢不一定需要。啊，性价比有没有？我们净水器800多块钱，贵不贵？啊，你觉得不贵啊？不贵。你觉得贵？你觉得怎么样？物有所值。没关系，无所谓。你觉得是觉得有点贵，还是觉得便宜？不知道，没感觉。800多块钱要买台净水器。如果你乘一个价买一个新家，你舍不舍得买这个净水器800块钱？要考虑，对不对？觉得有点压力，对不对？OK， 看到没有？他讲的很客气啊，还有人就马上讲太贵了，有没有？太贵跟什么比？跟200块钱比是不是太贵了？如果跟4000块钱比，800块算贵算便宜？所以销售学很重要。
你要让他知道，我同样有智能型的东西，人家卖最起跳1500，比如说那个电解水，叫金字塔的1500到1800，什么负离子要2000多，那个什么利渗透的2000多，负离子的可能要4000块钱，有没有？我们呢，最厚的滤芯，最漂亮的造型，智能型的这个电路告诉你什么时候该换滤芯，对吧？还有紫外线，在北美唯一可以杀细菌病毒的，那活性炭是不能杀的，活性炭只能过滤化学东西。你觉得我们能多少钱？是不是至少2、3千块钱？现在只要800块钱，为什么？工厂直营，工厂直接把货寄到这边来，没店铺，所以为什么这么便宜？那这时候你就觉得哦，原来还有一个什么方式呢？今天买一瓶矿泉水现在多少钱？各位，一瓶矿泉水多少钱？好的，你们都没买了，现在？好的2块钱。我们喝最差的吧，最差的是矿泉水，就没有良性矿泉水。因为我曾经测过，没有，批发的是5、6。矿泉水测出来应该有矿物质，这测居然没矿物质啊！批发的应该是6、7毛、7、8毛。啊，就像 Costco 整箱买来嘛，对吧？6、7毛嘛。那小瓶的嘛，对吧？一天至少2瓶，人一天需要4升的水嘛。你可以从蔬菜水果里面吃掉一些，对吧？那你还有一些就要从喝进来啊，汤再喝掉一点好了啊。那你其他就要喝，咖啡也要水吧，汤也要水，白开水也要水嘛，是不是啊？你喝汽水也是要水嘛，对不对？那你只喝2瓶这个够不够？很省啊。那一家3口多少钱？2瓶这个要1毛2嘛，啊，算5毛钱一瓶好了，一块钱嘛。那3个人多少钱？要3块，对不对？那今天我们安利这个净水器，无线畅饮，洗菜洗米，不到8毛钱，全家人你觉得便不便宜？请问一下，谁家洗菜用那个矿泉水来洗的？没有吧？最后一遍用安利水。啊，不要最后一遍，你就舍得，愿你前面都吸足了氯，后面再用一个没有氯的，不就还是吸附了很多氯吗？那煮出来的菜叫3卤甲烷菜，汤叫3卤甲烷汤，米叫3卤甲烷米。那我这样讲，这是一种教育啊，这是一种沟通，对不对？那咱俩听起来会不会觉得很刺耳？应该还不会嘛，对吧？他以后就会还是会自己想，那我还就反正我洗一洗也不好了，最多1块钱吧，1块钱也比矿泉水便宜多了，这叫性价比，销售学，对不对？我们还学什么东西？学耐心，有没有？有没有学耐心？我们会碰到好客户，也会碰到什么烂客户。我们可能当初就是人家的烂客户，那是因为人家有耐心。我当初是认识大哥的烂客户，烂下线，每天折磨他，打电话跟他讲，这东西到底怎么回事？那东西到底怎么样？这东西我英文不好，你帮我查一下可不可以？我英文真的不好，但是我至少有个心，什么心？学。我愿意学，我主动学，不是他打给我，是我打给他，对吧？造就了我，造就他现在一个可能加拿大最大的一个下线，对吧？学耐心，耐心用在案例上不错啊，还有其他好处啊。领导力。对老婆会不会有耐心？他在案例学会耐心，对老婆应该会比较耐心。你绝对相信，把你老公不准做案例1年，他对你态度跟做案例对你态度一定不一样。你对那些各位你知道吗？在台湾曾经有这样一个做直销的人，一个女的，她是大学毕业，她在公司里有一个小学的一个业务员老在追她，结果她失恋了，她决定嫁给这个小学业务员。所以你看过漂亮女孩子旁边有很丑的，绝对是那男的太有耐心，对吧？结果结婚之后，那男的有暴力倾向，打老婆，
生出来一个小孩是猛虎症，是带着流口水这种，如果是你，你会怎么想对待你的人生？太可悲了吧！我嫁给你一个小学毕业的人，你还打我，就还生出了一个这个猛虎症。对很多人这一辈子可能就不想活了，对不对？他曾经也这样想。转变，改变他的想法，非常重要。谁改变他了？有人跟他讲，但这件事我们不做评论是对与错。那人跟他讲说，那是因为你上辈子造的这个业，这辈子要还，就是你上辈子不及格，现在快点补学分，把它补了以后，下辈子就好过了。我们不评论这件事对与错，但对他来讲就是一个改变他的想法，他就非常有耐心的对她老公，非常有耐心的对他什么那个智障的儿子。这么难搞的这两个，一个是傻得一塌糊涂，一个是对他很不礼貌的这种，他都能接受。他后来做直销，谁不能接受？他后来做得非常大，所以你想你老公对你好一点，你想你老婆对你好一点，来选案例，一定要选到耐心。我们在案例里会受到很多打击，有没有？受到很多的挫折，有没有？是给你小孩做最好的榜样。常常我们都只会叫小孩这样，叫小孩那样。你该听话，你该怎么样？你该上进。自己男人这边抽烟喝酒，醉醺醺的，对吧？这个妈妈们放弃一切，就要小孩最好，自己无所谓了，不对的，这是最差的榜样。因为小孩家里人学会了，他生了小孩，他什么也都放弃了，把最好给小孩。他的孙子也是这样，等他结婚的时候也放弃了，把最好的给小孩。每一代都过得不好。我们现在需要的是每一代过得很好。刚才还有人讲一个什么？我记得刚才有讲得不错。除了这些还有什么？领导。对，领导力。我跟各位讲哈，每个人都有领导的这种潜，不叫潜能，叫什么？欲望。有没有表现出来？看时间，有些是结婚后的时候就开始表现出来，叫老公倒垃圾、洗衣服、做菜，老公也可以叫老婆去买菜、带小孩，有没有？婚前会不会干这个事情啊？都不会。领导力，每个人都有这个欲望，对吧？只不过是有些人是被人家领导。领导力代表就是你人生的舞台，尤其是男人，如果没有人生的舞台，这男人就变成就软趴趴，各位知道吗？一定要给男人一个舞台。那女人需不需要领导力？其实她很需要。很多女人她最大的什么自豪的地方就是我改变了这个男人，有没有？为什么他对小孩最好？生了小孩以后对小孩最好，对老公不好。相不相信这件事情？因为老公不听话，小孩最听话，叫他东就东，叫他西就西，他喜欢方面领导力。在我们这里学会的这个领导力，是跟一般的老板不一样。一般老板是不是要付钱给员工？所以老板叫员工东就东，西就西。但是我们这个案例，付不付钱给下线团队，不付1毛钱，但是要怎么带领他来这个把这个事业做起来所以这个领导力非常有学问，你要有专业度，是不是这样子？你没有专业度，谁要跟着你还有什么阳光度？什么阳光度？意思就是说跟你在一起很正面。如果跟你在一起很倒霉的话，人家也不愿意跟你在一起，对吧？还有付出。
在案例里面做成功的一些领导人，他付出是最多的，比如时间呢，他也愿意什么，他家庭聚会啊，有些人可能他不愿意家里特别干净，这个用张卫生纸可能就喝点水，可能都觉得划不来，要收钱。我觉得家庭聚会是不收钱，因为现在每个人都有家，弄个卫生纸、喝点水都很正常的。但是你开教室就必须要收钱，因为教室的租金很贵，对吧？大家一起来这边的所以这领导力哇太不容易了。怎么让老婆听你的话，又能这个什么心甘情愿，对吧？所以夫妻之间最重要就是要什么？共同的什么目标，共同的话题，共同的人生理想，有这几个牵在一起这个男人不会变坏，女人也不会乱跑这我个人这样觉得好，所以我讲的案例这部分，它可以让你有这么多的享受好的产品。各位，你们觉不觉得你们在享受好产品？是。其实有些时候，真的说坦白的包含我当初在做案例的时候，那是因为我做案例，所以我一定说案例的东西产品好。但等我有一天我不是有一段时间没做案例吗？那时候我为什么还用案例产品？各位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产品好。因为我去看过案例的农场，我知道他们的原料都从这里出来的，我看了以后很感动。所以虽然那时候我没有做案例，但我给我爸妈吃的都是案例产品。这就是当你有这种基础的时候，你在做这个事业的时候，你就会非常的好。为什么？你不会被人家一点什么错，一点这个消遣你一下，打击你一下，你就怎么样？就心灰意冷，好吧？好，所以你看现在，我现在没有做到顶了，还早的，但是我做到这里，我的工作量并不大，各位我每天为大家找一些好的资讯，有没有？有没有常收到我一些好的资讯？我不像一般打工那么辛苦，我也不需要也不需要这个看很多人的脸色，对吧？刚开始我需要的，你们一定要经过这些东西的但是我的收入现在有保障那我们继续往前走，带着你们，就像我是火车头一样，带着你们往前走这样来讲的话，你们怎么样紧跟着我的这些做法？有些时候像国内昨天我就跟他们讲了，你们要学成功，对不对？交代的工作一定要做。为什么？不代表我交代你们做的事情一定会马上有什么成效出来，但是代表一件事，你在做案例这些事情，你在撒很多的种子你后面才会发芽，好吧？那关于这个我们有哪些产品呢？安利公司的这个特色呢，我们请 Tim 来我们做一下介绍好，那我们这个掌声鼓励他一下。